因为这场对印自卫反击战打得太漂亮了，印度方面败得太惨了。那么，主动挑起这场战争的印度的总理尼赫鲁，在2年后，1964年就郁郁而终。向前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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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革命气势不可阻挡。向前进，向前进，向前进，向前进。朝着胜利的方向，朝着胜利的方向。跟着我一起走遍西藏，大家好，我是格浩。今天是我们来乐布沟的第七天，终于出太阳了，蓝天白云，哦哟，第一次见到这么灿烂的阳光。在60多年前，也是这么一个风和日丽的上午，中国在乐布沟里面打响了对印自卫反击战的第一枪，那是1962年的10月20日。那么今天呢，格浩就带大家来参观1962对印自卫反击战前线指挥所的旧址，就设在了乐布沟内的马马乡。那么这个地方距离当时中国和印度对峙的前线，就是印军在克杰朗地区设立的沙泽哨所，只有15公里。那么这场对印自卫反击战是怎么爆发的呢？其实它的根本原因就是印度方面对于我国藏南地区无止境的侵蚀。从1951年开始，印度就逐步蚕食了中国在藏南地区9万平方公里的领土，同时还占领了藏南一个重要的战略要地，就是六世达赖仓央嘉措的出生地达旺地区。那么在这个阶段呢，因为中国爆发了抗美援朝战争以及对西藏的评判战争，再加上中苏交恶等等，导致中国在外交方面陷入了比较孤立的状况。那中国是决定不跟印度交恶，对于印度的蚕食是采取了比较克制的态度。但正因为如此，让印度的态势更加的嚣张，他们认为中国软弱可欺。为什么双方会在1961年爆发这场大规模的战争呢？根本原因就在于当时印度的总理尼赫鲁在国内，当时印度的总理尼赫鲁在国内搞改革受到了比较强大的阻力，所以这个时候他为了转移国内的矛盾，就把目光瞄向了中国。他希望能跟中国主动爆发一场战争，挟大胜之威之后回到印度继续搞他的改革，同时也是为了实现他心目中印度的大国梦。这场战争是完完全全由印度方面主动挑起的。那咱们现在就走进这个前线指挥部的陈列馆里面，去看一看当时这场战争是怎么打响的。那在这个陈列馆里面展出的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就是这个沙盘。对印自卫反击战的第一阶段克杰朗战役，就是在这条大概面积有100平方公里左右的峡谷里面打响的。它的主战场就是在这个位置，位于乐布沟最南端乐乡的西南地区。从1962年10月17日开始，当时的印度军队就开始对我军设立在藏南地区的哨所进行了大规模的炮击。那么中方在这个时候忍无可忍，确定要消灭这一支已经越过了非法的麦克马洪线入侵到克杰朗地区的印军。那么这支印军部队可不是一般的部队，它是印度的王牌部队第7旅，曾经参与了第二次世界大战中的南欧战场和北非战场，不仅打过意大利人，还打过德国纳粹，在整个印度的陆军中都属于铁血劲旅。那么中方这方面是以藏自419号部队3个团为主力，主将就是西藏军区的司令员张国华将军。离马马乡3公里，咱们现在所处的这个地方，一块巨大的岩石下面设立了指挥所。这就是克杰朗战役的战役指挥图，大家能够看到当时
战国华将军的主要的布置，怎么能够以最小的代价吃掉这一支印军的王牌部队，决定是集中绝对优势的兵力，以这三个团从三个方向，左翼主攻，侧翼佯攻，以及到背后迂回。这就相当于是把地区旅直接包了一个饺子。在原定的作战计划中是要用3天的时间才能够结束战斗，但没想到中方的计划相当的精密，所以只用了短短的3个小时，印军第七旅的指挥系统就宣告崩溃了。那么只用了一上午的时间，中方就彻底歼灭了印度的第七旅，活捉了第七旅的旅长、印军的达尔维准将。大家能够看到这个展板上展示的就是达旺的风光，这里还是6世达赖喇嘛仓央嘉措的出生地。那么在这张照片中大概是20年前达旺的图景，在中央只有一个藏传佛教的寺庙达旺寺，是过去在清朝到民国时期整个藏南门巴族聚居区，也就是面积10000公里的门域地区的行政中心，直到1951年这里才被印度侵占。那么达旺的位置呢，大家能够看到它是位于中国和印度藏南争议地区的最西头，它的西边是不丹王国，北边是勒布沟，南边是印度的阿萨姆平原，海拔只有2000米左右，气候要比勒布沟里面还要湿润。这藏南的一个重要的战略地方，在1962年的时候就被中国给收复了。中方当时这些在克杰朗战役中一直打到了达旺河以北，大概就是在这个地区。这场克杰朗战役也彻底粉碎了印度企图以这条非法的麦克马洪线为两国边界的梦想。1962年10月28号，中方主动宣布停火，那么这场克杰朗战役也到此结束，这也标志着对印自卫反击战第一阶段结束了。中方在付出了微小代价的情况下，彻底歼灭了印军盘踞在克杰朗的王牌部队第七旅，双方的战损比达到了3.9:1，我军伤亡385人，歼敌1897人，可以说是取得了辉煌的胜利。那么在这场克杰朗战役之后，中方是希望通过谈判的方式和平解决两国在藏南地区的边界问题，所以主动停火并且主动后撤，呼吁双方同时后撤。但是印度方面不为所动，在藏南地区增兵到了30000人，企图以藏南地区的一道天险，海拔5600米的西山口为主要的阵地，阻击解放军。那么这就是西山口的老照片，大家能够看到，这是印度方面擅自在这里设置的界碑。那么这是当时印度在西山口上面布置的阵地，从这张照片也能够看出来，这个西山口的山势是非常的险峻，而且西山口的海拔是5600米，达旺的海拔只有2000米。中方部队是以达旺向南发起进攻的，那么相当于是要面对印度是一个非常不利的仰攻的阵地。张国华就决定以中方的主力部队，也就是7个团，分3路，分别从正面、侧面和背面同时对印度发起进攻。最重要的一环就是要怎么把盘踞在西山口的这一带印军给彻底包围，把这支部队给吃掉。那么这个时候就以一个团为主力，从达旺这个地方往右绕到了整个西山口印军部队的侧后方，在这个位置就位于德让宗和邦迪拉镇中间，击溃了印军的一个营，直接切断了盘踞在西山口印军撤退的后路，也就是德让宗到邦迪拉的公路。那些西山口的印军啊，是想撤都没地方撤。同时张国华还指挥其他的部队在从西山口往南的各个战略要地上都提前设下了埋伏。那么当中方
用了短短一个上午的时间，从正面就突破了位于西山口方向印军的主要阵地，就在这个地方。当时由印度的一个战斗力很高的锡克族的军队在这里守护，然后他们往下撤退之后，无论撤到哪儿，全部都有解放军把他们给包围了。那么西山口的这一支部队就彻底被解放军给吃掉了。解放军的七个团顺势南下，攻占了西山口以南的德让宗。德让这个地方离勒布沃的直线距离大概在90公里左右，海拔就非常低了，只有1000多米。老百姓吃的都是大米，种的是甘蔗、香蕉以及烟草这些热带的植物，所以好地方啊，藏南好的地方全都被印度佬给占了。那么在攻占德让宗之后呢，解放军开始分兵，有一支继续南下，打到了中印自卫反击战里面最南头，就是这个地方，大家看上面写的叫查库，这个就位于中国跟印度传统习惯线，也就是清末民国时期中国跟印度真正的边界线这里了，它就位于这条习惯线以北20公里。在查库这个地方是当时印军重要的一个后勤基地，解放军在这里缴获了大量印度军队还没有拆封的物资。那么从查库这个地方实际上已经到了喜马拉雅山脉的最南头，站在这里就可以眺望远处一望无际的东印度阿萨姆平原。那么另一支部队呢，就从德让宗往东南方向成功占领了邦迪拉山口，这个地方也是一个镇，叫做邦迪拉镇，是印度的一个重要的基地，就是在邦迪拉。那么攻占了从西山口到德让宗再到邦迪拉，那么解放军就顺利完成了第二阶段的整个作战目标。那么在这场战役中，中方歼灭了印军的5个旅，同时还击毙了印军第62旅的旅长辛格准将，把印军残聚在藏南地区的第4师啊给彻底打散了。因为这场对印自卫反击战打得太漂亮了，印度方面败得太惨了。那么主动挑起这场战争的印度的总理尼赫鲁，在2年后1964年就郁郁而终，他的新政也宣告失败。那么其实他之所以那么快就死掉，就跟这场战争中他输得太惨有很大的关系。在印度军队方面，有大批的人被撤职，主要包括了印度陆军的参谋长、印度东部军区的司令员、印度第4军的军长、第4师的师长等等，全部被撤职，被一扫而空。当然最惨的一个还是在这个西山口到邦迪拉战役中指挥前线印度部队作战的一个旅长，他被印度人直接送上了军事法庭。那么这场对印自卫反击战的胜利带来了什么影响呢？后人评价就是这一仗打出了整整30年的和平，同时也让我国保证了对西藏地区的绝对控制权，让印度企图染指西藏的野心彻底破灭。那中方以较小的代价成功保卫了中国西南地区边疆的安全。那么有关这场中印自卫反击战的故事，咱们今天就讲到这儿，感谢大家观看，请各位点赞、收藏、加关注，我是少年哥浩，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